大家有没有坐过高空缆车呢？在风景秀丽的旅游胜地，我们经常会看到载满游客的缆车徐徐上升，从高处领略自然风光。虽然在这个时候说这些话有些扫兴，但我还是想问一下，你们脑海里是否会闪过一些不好的想法？比如缆车会不会突然掉下去？如果有飞来横祸，岂不是只能坐以待毙吗？其实在我年轻的时候，每一次坐都会脑补一些恐怖的画面，甚至有几次缆车下面是一片湖水，我反而还会觉得就算是掉下去了，起码还在水中。但现在想想其实也挺幼稚的，如果真的出现故障掉落，不管是在水里还是在陆地上，存活的几率基本上就是零了。当然现在的缆车大多数都是非常安全的，但在历史上总有这么几个案例，现实就是这么的残酷，而且事发原因是你无论如何都想象不到的。卡瓦莱斯是位于意大利特伦托东北方向40公里的一个小镇，它依靠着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每年都能吸引大批的滑雪爱好者和游客前来度假。1998年2月3日下午3点左右，一群游客正乘坐着高山缆车前往卡瓦莱斯镇，两段缆车线之间的路程大约为5公里，而每条缆车线每小时的载客量为428人，旺季时候几乎是客满的状态。在万里晴空的映衬下，巍巍雪山异常夺目，游客们在缆车里面尽情远眺，大饱眼福。可惜在平静祥和之下，危机四伏，有一个不速之客正在悄然逼近。灾难发生前，一架EA-6B 徘徊者飞机离开意大利东北部的阿维诺亚空军基地，准备进行低空训练演习。当时机上一共有4人，飞行员理查德、领航员约瑟夫·施维策以及另外2名机组人员。这本是一次再熟悉不过的演习，却发生了意外。按照军事规定，飞机的最低飞行高度为610米，可事发时徘徊者以870公里每小时的高速在80到100米的高度进行超低空飞行，而这样的违规操作对于当地的村民来说早就见怪不怪了。美国人几乎每天都这德行，他们总是飞得很低，飞过酒店、公寓楼、教堂、尖塔，在临近时的响声还会吓坏孩子和农场牲畜，简直就是阴魂不散。虽然村民们多次抗议，但都石沉大海，军方没有任何收敛。在1998年2月3日下午3点12分的时候，飞行途中徘徊者突然改变方向，向左转入了狭窄的山谷，往镇上飞去。据说这个骚操作的真实原因让人大跌眼镜，在飞机上的一行人竟然只是想看看当地的风景，顺便玩一玩低空特技，所以违反了区域规定。随后飞行员理查德意外地发现远处有一台亮黄色的缆车，但他以为这是一种错觉，毕竟在他们的地图上并没有包括缆车区域。这里就要画一个重点了，由于当时的美国飞行员内心多多少少对于意大利本土制图是有点鄙视，所以理查德和领航员约瑟夫用的还是美国版地图。更何况约瑟夫已经把今日的飞行路线以及高度设置好了，所以理查德很放心，他没有更改路线。直到发现大事不妙，眼看着就要撞上缆车了，他立马向左上方急转弯，虽然缆车是绕过去了，但还是撞到了支撑一台缆车的电缆，足足5厘米粗的电缆瞬间就被削断，导致缆车脱轨呈自由落体到底，里面的20名乘客当场死亡。而徘徊者飞机的尾部和机翼也严重受损，导致燃油和液压油泄露。尽管如此，飞机还是成功的返回阿维亚诺空军基地紧急迫降。在20名遇难者当中，有7名是德国人，5名比利时人，3名意大利人，2名波兰人，2名奥地利人和1名荷兰人。面对这一突发事件，意大利的社会各界都愤愤不平，试图为正义呐喊。如果再这么纵容他们忽视规则，未来只会发生更多的灾难。公众也坚信，机组人员肯定要站出来为这场灾难负责。不过最后事与愿违，对方只想着掩盖事实的真相。其实对于卡瓦莱斯滑雪圣地来说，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悲剧了。早在1976年的时候，这里就发生过世界上最严重的缆车事故，一根支撑缆车的重要钢索断裂，导致缆车从213米的山腰处坠落，3吨重的架空组件掉在缆车顶部，狠狠地将其压碎，造成42人当场死亡，其中包括15名儿童，唯一一名幸存者是14岁的女孩，她被紧急送往医院，侥幸活了下来。负责索道的工程师表明，当钢索断裂的时候并没有任何紧急系统，这是因为施工方坚信这样的事故是不可能发生的，不需要安装。而施工方报告称，在1975年10月就已经进行过测试，一切都正常运行。不过在调查时发现，断裂的钢索上已经有了明显的摩擦过热迹象，所以最终调查的结论是因负责人操作和维护不善导致了悲剧。然而22年后，空中的一架不速之客又撞上了缆车，接二连三的悲剧让人痛定思痛，到底谁要为这个错误买单呢？根据缆车公司的工程师回忆，徘徊者飞机绝对是在80到100米的高空中飞行的，
否则不可能会撞到电缆。调查小组还发现，事发时徘徊者的飞行速度已经达到了最高时速，目击者也都纷纷报告飞机速度太快，飞得又低，几乎是刮过地面的。发生事故这是早晚的事，所有人都指责飞行员这种鲁莽的行为简直就是拿别人的生命开玩笑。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调查小组又有一个惊人的发现，原来在事发时有一台摄像机就安装在徘徊者的前驾驶舱内，按照道理里面会完整的记录下整个事故发生的过程，岂不是铁证如山了吗？可惜录像带已经被人提前销毁了，这不就是妥妥的此地无银三百两了？他们到底想掩盖什么呢？根据知情人士透露，徘徊者飞机刚返回空军基地的时候，他们还不知道缆车里面的人已经全部遇难了。约瑟夫当机立断破坏了录像带，很明显就是做贼心虚。他们知道这次的飞行演习有多处违规行为，而且还损坏了飞机，单单是这一条就已经是严重的犯罪行为了。没有了录像带，全凭他们的证词，或许还能够侥幸逃过一劫。在第一次军事法庭上面，四名机组人员都受到了指控，但只有理查德和约瑟夫面临着20项故意过失杀人罪的审判。他们承认飞得过低，但也表示完全不知道是在执行任务时有速度的限制。理查德还声称，当他看到黄色缆车的时候已经为时已晚，即使自己快速急转弯还是撞了上去。而且五角大楼提供的美国军用的地图是不充分的，根本就没有显示缆车的位置，再加上当时飞机的高度测量设备也出现了故障，无法显示精准的高度，导致他们严重低飞，多方面的因素促成了这场灾难。1999年3月5日，陪审团投票决定理查德无罪，他被释放后不久，约瑟夫的过失杀人指控也被撤销。随着这一结果的出炉，立马激怒了意大利的公众舆论，反美情绪日益高涨。面对此次严重的公关危机，美国人决定采用迂回战术，尽可能用巧妙的词汇来削弱公众的敌对情绪，就比如仪器故障、深表遗憾、意外事故无法避免等字眼。显然公关也是一门技术。其实在1999年2月的时候，意大利政府就已经向受害者家属赔偿了65000美元，相当于现在的105000美元。同年12月，意大利议会批准了每位受害者190万美元的货币补偿计划，而北约要求美国政府需要支付其中75%的赔偿金，而美国也确实做到了。美国驻意大利大使托马斯亲临灾难现场，在遗骸旁下跪为受害者祈祷。当时的美国总统比尔·克林顿也正式道歉，并承诺会给予经济补偿。虽然理查德和约瑟夫在初次审判当中被判无罪，但他们还将面临着第二次军事法庭的审判，这次的罪名和录像带有关，属于妨碍司法公正。关于录像带的内容，理查德和约瑟夫保证里面没有什么可以指控他们的信息。之所以销毁录像带，单纯只是因为在事故发生前，约瑟夫有在镜头前大笑，他担心到时候会被电视台恶意剪辑，把自己的笑脸 P 到灾难现场的旁边，这就对他很不利了。所以飞机降落在空军基地之后，理查德取下了录像带，约瑟夫接过之后就把它扔到了篝火里面。其实早在1997年8月27日，意大利政府就发布指令，禁止飞机低于610米的高度飞行，所有飞行员都收到了该指令，但有人却熟视无睹。后来在徘徊者飞机的驾驶舱内，调查人员还发现了这封未拆封的指令，旁边还静静地躺着一张地图，上面赫然标着缆车的精准路线。在1998年1月24日，理查德和约瑟夫在一场演习当中就因为飞行太低而被警告过。事发前一天，也就是2月2日，约瑟夫又按照过时的指令为第二天的低空飞行训练规划了飞行路线。事实证明，上级指挥官也没有提醒领航员注意新的飞行高度。至于理查德控诉的高度测量设备故障问题也饱受争议，因为经过检查，设备一直都是处于正常状态，理查德却说当时并没有发出低空警告，这就有点说不通了。看样子没有了录像带，只有在场的4名机组人员知道当时的情形，简直就是死无对证了。因此在第二次审判当中，理查德和约瑟夫因破坏录像带被指控妨碍司法公正，行为不符合军官风度，理查德被判入狱6个月，被海军陆战队开除，而约瑟夫因为签下了认罪协议，所以只是被解雇，避免了牢狱之灾。其实这样的结果对于意大利人来说是太过敷衍的，因为正义不仅迟到了，对方所付出的代价也根本就不值得一提。20条生命陨落之后，直到2次审判才换来短短6个月的惩罚，简直就是国际笑话。更可悲的是，再过10年、20年、30年，也没有人再愿意承认，这是多方面的工作忽视以及当事人的怯懦导致了这场灾难。这一切本该是可以避免的。意外事故、做事鲁莽、天灾人祸，这些字眼也都可以让人勉强接受。
但事故发生后，飞行员的骚操作真的是无法理解。说的难听一点，光是销毁证据这一点就足以证明他们的罪行了。可自始至终，他们从来都没有真心感到过抱歉。海军陆战队的态度也很迷，调查一波自己人，然后耸耸肩，大言不惭地认为他们没有问题。那错的是谁呢？难道是这20名受害者吗？怪他们运气太差，坐上了那个缆车吗？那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你们觉得这起事故的陪审结果是否合理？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如果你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也别忘了点赞、收藏和投币。我是郑郑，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